大家都耳熟能详的森林王子，但现在是国王了吗？阿公。我从国小到国中、高中所读的学校，他们只有一句话：成绩打好，上课的时候乖就好，不吵不闹，你乖就好。但是成绩要打出来。对，如果你在打棒球的时候你不调皮，那就不太好玩了。是，对，你会觉得感觉打棒球好累。因为我打第1年的时候，我就非常的红，我那时候全台最红，因为那时候年纪最小。对，然后我又是第一位高中一毕业就打职棒的选手。是1996。对，民国85年。1996。对，那时候有看棒球，知道横空出世魏全龙有一个张泰山。是。对，第1年就新人王。对，就是这样子。对。我可以问一下，如果说是职业的一个球队，大概要去 take care 一个球队，大概要1年会花费多少费用？我们可以。早年他讲说没有那么大的企业，对，就早年是中小企业，就大家都知道中华职棒联盟是从兄弟饭店开始，他就一家饭店而已，那然后三商啊这些都中小企业，兴农啊我们企业，现在6队都是大企业，都很健全了，对，那还有2家金控，对不对？然后2家食品龙头，对，很健全。那随着年代的演进，现在一个球队1年花掉将近10亿，这是很有可能，就是 minimum 大概就是这个价，很有可能，对，那省一点花也要个6、7亿，然后扩绰一点的球队10亿。那所以大家说现在职棒票房很好啊，很多人看啊，然后这个商品各方面啦啦队都做得很好，可是它的经营成本也在增加。是，理解。徐展元说好想赢韩国，现在这句话可以改成好想赢日本，因为我们赢韩国已经是家常便饭。对，所以我们的目标现在变成是这个，看能不能拿到亚洲第一，因为你要给网片们一个方向，一个目标，有了目标之后，不要说不可能，你看我们都可以赢韩国的，难道日本没有办法吗？还是有机会的。我很幸运，但我也很努力。我很幸运，但我也很努力。对，因为我很多人帮助我，我非常的幸运的一个球员，然后我可以打了30年。可是在这段里面，如果你不努力，你就荒废了这个幸运的自由。有一个纪录片，就是12强之后那个叫《冠军之路》，戏骨很喜欢讲那个台积电的那个电影《造山者》。那大家如果有机会喜欢棒球，可以去看一下《冠军之路》这个纪录片，在台湾票房也非常好。关于这个纪录片，就是有把冠军中华队里面的某些孩子年轻的时候。包括杰宪年轻的时候，当时就有些纪录片，他把它剪辑在这个电影里面。当时他还会跟镜头说：“我有一个梦想。”等等，然后画面一切就切到他长大的样子，然后他真的做到这件事情。可是他们一路以来都不是很侥幸的。对，社区棒球就不一定是以学校为单位。对，像南湾这边有很多人在弄社区棒球。那他不一定在同个学校，但是周末会约在一起，然后这就是广义的社区棒球。对，是。那我们一直在提到，就是说科技棒球这4个字是怎么样开始在台湾实行出来？科技棒球的前身，应该就是讲数据棒球。那第一个把这个事情变成一个故事的是 Brad Pitt 的 Moneyball 魔球这个电影，那是2011年的电影。那他讲的是一个真实故事，是2005年到07年之间的 Oakland A's， 就是奥克兰运动家队，他们是从一个垫底的球队，然后没有钱买球员的球队，他玩纯用数据解读。去增加什么东西，叫做对战的胜率。他去增加对战胜率，然后他后来攀上了大联盟的冠军嘛。然后 Brad Pitt 后来这个故事真人真事就被搬上了电影。因为棒球是一个 pitch by pitch 的运动，一个 pitch 集中丢出一球之后，所有的人解开这个动作，再重新回来。那亚洲的很矮小的投手也可以投出很棒的变化球去三振欧美很强力的打者，所以。这个球类是很特别，是亚洲也能做世界强权。在今年 WBC 以前，日本拿过无数次的 WBC 的冠军嘛，12强也都是他制霸。大联盟现在很有名的球员很多都是日本球员。为什么？以球类运动来说，它是人跟人 contact 最少的，所以跟体力跟体型没有太大关系。棒球是斗志胜过斗力的，就是我今天把这个比赛解读对了，我今天投球跟打者设定的策略。猜测的时候就占了1半的因素，所以这是几率很高的运动。在美国里面，它总共有32队，可是因为它的大小联盟常常会换来换去，有时候你突然这个投手来了，可是因为他们在小联盟的时候，他们的数据就已经开始在做了，所以他们不是说上大联盟，他们才会再开始研究这个东西。所以因为他们的样本数非常大，所以用到运动科学的时候，它帮助的。可能性帮助你非常大，因为样本数太少，所以其实有时候现在有6队，5年前就4队，已经有进步了，已经对战组人数比较多。对，一个人的力量本身就不够嘛，
然后大家的力量如果说都结合的话，我可以透过你的资源，我们一起帮助这一些。然后这一些孩子们在成长的时候，就像拿到这一次的12强冠军的时候，你会觉得非常的，好像是说与有荣焉呐，真的。他不是偶然，他是很多人在这条道路上一直贡献，一直投资，然后一直改善，把土法炼钢改成科技专业，对，计算过的结果。对，是在未来10年哦，说针对说台湾或者说在棒球这一块领域，你们有什么话想要对我们的观众说也好，或者说对我们的下一代热爱打棒球的孩子们，或者说家长，因为我觉得家长要培养让孩子走这条道路，其实是一件非常不容易的事。陪伴是一件非常重要的事情，所以到了职棒当教练的时候，我也是陪着你去练，然后你不要把我当做教练这样子，我就觉得你刚刚所说的主持人所说的陪伴是一件非常重要的，所以为什么我现在在推广亲子棒球的原因也是一样，你想要成为一个非常好的球星的话，旁边的帮助还有家庭的支持，那是非常重要的。对，我觉得这边的家长普遍都更支持孩子运动，很重视孩子运动，就是你发展了几项体育，希望大家一起来支持体育运动，因为支持我想在美国有非常多的很好的企业家，像这个篮网队的蔡崇信老板，对不对？像灰熊队优必库的创办人都是很年轻的矽谷新贵，他们在这个矽谷创业成功之后，他们把钱投去做职业运动啊。那台湾的职业运动不止棒球很辛苦，篮球也很辛苦，排球也很辛苦，需要更多大家如果对台湾有爱，对台湾的体育有爱，不管你们喜欢什么球类，希望你们带着资源跟资金回到台湾赞助我们，让台湾的这个体育产业能够更强大。我们未来也会持续报道你们相关的活动，对，让我们一起为科技棒球我们走下去。今天非常谢谢泰山哥还有这位，耶。有一句很有名的话说，全垒打就像变了心的女朋友，跟张泰山的头发回不来了。可是问题是后来张泰山的头发回来，然后徐乃元每次都说我现在不能讲这个了，对，泰山的头发也回来了，不少全垒。